夜幕之下，浓妆艳抹的王薇薇正在等待她的下一名客户。眉目流转之间，她锁定了一个匆匆路过的男人。男人仔细打量着王薇薇的每一寸肌肤，王薇薇也迎合着他的目光，扭动起妖娆的身姿。最终，男人满意地敲定了这笔买卖。然而，王薇薇做梦也没想到，这个看似平凡的男人，竟成了她日后挥之不去的梦魇。由于男人的住所偏远，完事后的王薇薇娇滴滴地请求男人能多给她点打车费。男人欣然同意，并打开了床边的柜子。然而他从柜子拿出的并不是钱，竟是一副手铐。看着手腕上的手铐，王薇薇顿时傻了眼。原来杨辉是一名便衣警察。在王薇薇困惑的追问中，杨辉表示自己特意伪装成嫖客，就是为了取得王薇薇情色交易的证据，以将其拘捕归案。按照法律，王薇薇将被拘留15日，外加罚款。王薇薇闻言瞬间吓得魂飞天外，慌忙跪地求饶。没想到杨辉见状稍加犹豫后，便答应放他一马，但罚款必须得交。王薇薇身上没那么多钱，杨辉便提出去他家里拿。不料王薇薇对此却反应激烈，下意识地拒绝，似乎家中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杨辉见状觉得不对劲，连忙追问王薇薇是不是家里藏毒了。王薇薇慌忙否认，并连忙说银行卡有带出来，可以去银行取。杨辉闻言便没有再追问，但对王薇薇刚才的反应却留了一个心眼。王薇薇最终将取的钱交给了杨辉，杨辉也遵守承诺放了她。王薇薇本以为就此逃过一劫，却没想到自己已经踏入了深渊之中。没多久，王薇薇竟来到无人的角落里，手脚麻利地换上事先准备好的衣服，这才朝家的方向走去。昼夜更替之间，王薇薇的身份竟也随之转换了。卸下浓妆后，她变成了一名疼爱女儿的母亲。女儿琪琪见母亲每天都很晚才到家，不禁对她的工作产生了好奇。王薇薇只能谎称自己是在商店里上夜班。母女俩一路有说有笑，全然没察觉到背后有双眼睛正阴恻恻地盯着他们。这天夜里，王薇薇和平常一样又来街边拉客，怎料杨辉再次出现在她的面前，王薇薇顿时吓得拔腿便跑，却没能逃脱。可出人意料的是，杨辉这回并不是来逮捕王薇薇的，而是打算让她戴罪立功，用身体做诱饵，帮她抓嫖客。王薇薇听完倒吸一口冷气，她出卖身体只是为了赚钱养家，不想和警察有任何瓜葛，更不想做什么戴罪立功的事。然而杨辉接下来说的话却彻底震惊了王薇薇。杨辉竟然知道自己的家庭住址，还知道他有一个可爱的女儿。原来那晚王薇薇的反常引起杨辉的注意后，他便暗中跟踪王薇薇，并掌握了王薇薇大致的家庭情况。王薇薇的内心顿时恐惧不已。杨辉再次发出警告，法律是不讲人情的，如果杨薇薇不想让女儿知道她的工作，那就乖乖配合自己抓捕嫖客。王薇薇被牢牢握住了软肋，只能被迫屈服。两人的初次行动进行得很顺利。年轻的嫖客付完钱后，埋伏在门外的杨辉立刻破门而入，并亮出自己的警察身份，称要把两人带回警局。吓破胆的嫖客慌忙跪地求饶，称自己是初犯，希望杨辉能网开一面。杨辉则跟之前一样索要了罚款，但令人震惊的是，发现对方给的钱不够，杨辉竟将嫖客身上值钱的东西一并搜刮了去。此后的一段时间，杨辉和王薇薇故技重施，以相同的手法取得了多名嫖客的财物。王薇薇万万想不到，自己的秘密竟成了这个便衣警察威胁的把柄。而就在他苦恼还要配合杨辉多久的时候，令他更崩溃的事发生了。这天，杨辉竟敲响了王薇薇的家门，大摇大摆地走进屋内，丝毫不把自己当外人，说最近领了新的任务，要暂住在王薇薇家一段时间。王薇薇闻言顿时跳脚，想以家里就母女俩不方便为由拒绝。不料杨辉又拿王薇薇的秘密工作做要挟，并勒令王薇薇近期不准再出去接客。王薇薇顿感不解，但迫于压力，最终只能听从杨辉的话。而随着这个不速之客的到来，王薇薇的生活也陷入到了一片混乱之中。傍晚，女儿琪琪放学回到家中，发现家里多了一个陌生人，以为是母亲刚交的男朋友。杨辉则带着不怀好意的笑容向琪琪打招呼。王薇薇慌忙让婷婷回房学习，并让杨辉今晚睡沙发。可杨辉的脸上却再次浮现出坏笑。王薇薇此时还不知道，自己的噩梦已经悄然来袭。深夜，杨辉竟偷偷打开了王薇薇的房门，靠近王薇薇的床边后，就欲对熟睡中的王薇薇行不轨之事。王薇薇不停地挣扎着，巨大的动静惊醒了隔壁房的女儿，两人顿时停下了手中的动作。可等琪琪回房之后，王薇薇却再也没了反抗的力气。
只能任由杨辉蹂躏她的身体。就这样，王薇薇在煎熬中度过了1周时间，可她却发现杨辉丝毫没有离开的打算，也没看到对方出去执行什么任务，终日在家吃喝玩乐。王薇薇渐渐难以忍受，想让杨辉搬走，却遭到了对方的警告，如果再对他出言不逊，就以妨碍公务的罪名将他扭送到警局。王薇薇闻言只能忍气吞声，可接下来杨辉接到的一通电话却让王薇薇起了疑心。接起电话后，杨辉就匆匆走到了角落里，王薇薇则悄悄跟到他身后，不料却听到杨辉对着电话那头说最近手头紧，想求教一些赚钱的渠道。这番话顿时让王薇薇对杨辉的身份起了疑心，想起杨辉曾警告他不准碰他的随身背包，王薇薇马上趁杨辉不注意翻找了起来，并找到了对方的警察证。他立刻带着这张证件来到派出所，想要求证杨辉身份的真伪。结果警方人员通过查询，竟发现这是张伪造的警察证，并且证件照片上的人和他们正在追捕的抢劫犯颇为相像。原来这个杨辉根本不是什么警察，就在几天前跟王薇薇有过皮肉交易，并被杨辉索要罚款的小伙怀疑自己遭到了勒索，于是便报了警。可警方调查取证的一幕却被杨辉看到了，担心被抓，他便躲到了王薇薇家里，警告王薇薇不要再出去接客，也是担心露出马脚被警方抓住。而不知道真相的王薇薇在面对警方的询问时，还谎称自己是名清洁工，是早上在路边清扫时无意捡到了这张证件。可当警方将实情说出来后，王薇薇却瞬间被吓懵了，和自己同处一室的男人居然是个穷凶极恶的抢劫犯。王薇薇没敢对警方说出真相，她知道此时唯一的办法就是报警，可她担心报警后自己的秘密也会曝光，那女儿就全知道了。进退两难之际，王薇薇注意到了路边卖老鼠药的商贩，她的心里顿时产生了一个可怕的想法。然而还没等她实施自己的计划，意外却先发生了。当王薇薇回到家时，却四处看不到杨辉的身影，出声呼唤也没有任何回应。正当她纳闷之际，杨辉突然出现在身后，用粗壮的手臂锁住了王薇薇的喉咙。杨辉质问王薇薇鬼鬼祟祟的是为何意，自己的警察证是否被王薇薇藏起来了，不交出来的话马上抓她去警局。不料王薇薇听到这话却再也忍不住了，用力挣脱开杨辉的束缚后，他便怒斥杨辉是个冒牌货。他已得知了所有真相，不会再任凭杨辉肆意摆布。可他没想到杨辉却是有恃无恐，他认定王薇薇不敢报警，因为一旦警察找上门来，王薇薇接客的事就会曝光，到时不仅她一辈子抬不起头来，年幼的女儿也会受到牵连。愤怒的王薇薇闻言发出了歇斯底里的咆哮，自己的生计确实很不光彩，但她从来都没有害过人，她出卖身体全都是为了抚养女儿。相比之下，杨辉才是那个该被万人唾弃的人渣。不料杨辉听到这话，却爆发出一连串不堪入耳的笑声，嘲讽王薇薇再怎么美化自己，都改变不了她的所得皆是非法收入的事实，并再次企图勒索王薇薇。而就当杨辉向前步步紧逼之时，王薇薇从口袋里摸出刚才买来的药粉，猛地撒在了对方的脸上。趁对方暂时丧失了行动力，王薇薇赶上前拳脚并用。然而下一刻意外发生了，琪琪竟在这时突然推门而入，眼前的场景顿时吓坏了他。王薇薇让女儿马上逃走，但还是晚了一步。杨辉牢牢抓住了来不及逃脱的琪琪，脸上也浮现出狰狞的笑容。他怒吼着让王薇薇交出家里所有的钱。女儿成了人质，王薇薇只能向杨辉屈服，答应他立刻去拿银行卡。趁着杨辉不注意，王薇薇趁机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发现王薇薇报警，杨辉顿时怒不可遏，将琪琪强行拖到了天台之上。双方对峙期间，杨辉在疯狂中将王薇薇的秘密告诉了琪琪，但乖巧的琪琪没有相信杨辉的话。慌乱中，他对着杨辉的手臂奋力咬下，挣脱开了杨辉的挟持。为了保护女儿，王薇薇则抢上前去和杨辉扭打在一起。接到报案的警方这时也赶了过来，两人见状立刻推开了对方。可王薇薇万万想不到杨辉竟恶人先告状，让警方以卖淫罪将他抓起来。然而杨辉的算盘却落了空，警方一开始的目标就是他。两名警察迅速上前扣住杨辉，将他押送去了警局。惊魂未定的琪琪则马上跑到母亲身边，逃过一劫的母女俩相拥而泣。随着杨辉被抓，王薇薇也因为从事卖淫而遭到拘留。她最放不下的就是女儿琪琪。好在警方已经把琪琪安顿在了亲戚家中，并且隐瞒了王薇薇被拘捕的事实，只是说去外地出差了。王薇薇顿时感激涕零，
父母是孩子永远的榜样。警方希望王薇薇出来后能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，不仅是为了自己，更是为了让孩子有个光明的未来。伴随着悔恨的泪水，王薇薇默默地低下了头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